要制作经典的红豆甜面包，外观要呈现饱满圆形，最重要的是不能爆馅。大家好，我是国胜师傅，今天要教大家制作红豆甜面包。红豆甜面包是属于丙级烘焙面包项目，在三个甜面包中，红豆甜面包的内馅是由烤场提供，最重要的是包馅技巧。制作面团60公克，红豆馅30克，考试题目为18个、20个、22个。我们今天制作18个，配方如下。我们先倒高筋面粉、糖、盐、奶粉、酵母，接着我们就倒湿性的材料了，蛋跟水，我们就准备搅拌咯。慢速搅拌大约2-3分钟，到成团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改用中速。搅拌到成团之后，它有点筋度，我们就准备搅拌中速，4-5分钟。当我们面团搅拌到成团之后，我们看一下是不是扩展阶段了。像这个样子，它会有一点点锯齿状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加奶油，放入奶油之后，我们就要包覆起来，低速2-3分。当奶油搅拌均匀之后，再改成中速，中速大约4-5分钟。搅拌完成之后，面团我们看一下，破掉之后也不会有锯齿状。我先抹一点奶油，拿起来之后往下折，放好之后我们就可以基础发酵，大约40分钟，温度28度，湿度75%，基础发酵40分钟到50分钟。好，中间发酵已经好了，我们准备来分割整形。好的，准备分割，每个面团60克，18个，然后我们剩余的面团不能超过10%，手指沾水插进去之后，它面团不会回缩，就表示它发酵完成。我们切面刀切下去之后，就把它推出来了，稍微拉一下。让它大小一致。来，我们分成3等份之后，把它平均一下。我们每一条面条就会分割成6等份，每一等份为60公克。看一下是不是18个？3排，每一排6个，还有18个。我们现在进行滚圆。来，我们的初学者的话，如果要滚圆，像这面包这么小，其实也可以两手合在一起，有没有？它一样，你的光滑面留在上面，然后往里缩，空气挤出来，它就是滚圆的。我们已经滚圆好了，我们就进行我们的中间发酵。我们将滚圆好的面团进去中间发酵。温度28度，湿度75%，中间发酵20分钟。中间发酵完成之后，它会微微的长大。我们准备拿回去包馅。我们这个红豆馅每一个面团30公克，我们用扣重的方式。同学，我们在包馅的时候稍微注意一下，这个面团滚圆之后，我们是用压平，压平以后。旁边是薄的，中间有点厚度，包馅时记得
定要用哦，拿在手上，把它移在中间哦，内馅来包起来。包完以后，我们的底部有没有向上收？然后翻过来之后，面团是光滑面在上面，做一个哈，放上去之后，最主要就把馅放在那个面团的中间，用手慢慢的捏合，收紧。我们现在红豆甜面包已经包完之后，我们把它转下，每一个面包都一定要把它间隔距离，第一排四个，第二排五个，摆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进行最后的发酵喽。发酵箱，最后的温度是38度，湿度85%。好的，我们最后发酵完成，准备要入炉了。烤温200，上火200，下火180，先定8分钟。这个时间到了哈，我们现在准备转面红豆甜面包，哦，这就是上色了，把它转面，轻轻的转面，不要敲到，敲到的话会回缩哦。好，再定4分钟，上火降温到180或170，下火降到160。红豆甜面包出炉了，重敲，我们要移到制凉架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它的成品条件。来，我们直径必须要在9.5公分以上，我看我们已经移到达10公分了，高度必须要5公分，然后我们的底部不能有内馅外露。贴心小提醒，我们红豆甜面包出炉之后必须要重敲，这样才能保持成品的完整性。各位同学在制作的时候就能够制作出好的成品。